狗命的神哟咒。哟问题是哦，我们现在找他喝茅台，可能不要出来。你听清楚了没有？对的对的，我扣了狗命，他不接我电话了。哦，你看你看，最近我扣狗命扣了很好多次，不接我电话，很怀疑了。好，阿金，阿金不要行动了，他是不是带了生日礼物上来？哎呦，生日礼物绑在身边，他的生日礼物已经包好了。刚才我们看到我 self decorate， 一个人在这边，哪一个人不在这边？然后今晚就去，今晚拆礼物哦，拆礼物，今晚去拆礼物。然后昨刚才我们 call 他哦，他讲在空啊，拆礼物时间。我问他在哪里，他讲在房间的。在房间，在房间。OK OK， 不要吵你了。他讲知道就好了，拜拜。而且他还关，还 off 买电话，不让我们吵他。所以你想看一下，自己 imagine 啊，很容易猜得了啦。哦，天气冷冷，这种时候最好的话就取暖，人体的温暖器。得意讲的话了，你要去找过命啊？头先玩咗佢啦。Hello。佢講揾到佢嘅請我飲喎。咧一成完之後咧，佢就即刻講三班，我哋三班啊，行過路啊。成完之後咧就唔識嘅啦，大家。你知啦，啲嘢茶飯私飲。你做飽你就私飲，係咪？佢又戴埋件禮物上嚟。唉，仲係生日添啊！凍冰冰又開人睇取温咁樣樣，哎呦又拆禮物，哎呦。转过去没有了，我上次要讲的已经讲完了。那我教你 demo 一下见解的。没有的 demo。哦，来来来，我帮你 demo， 你跟梅露来个 demo 一下啦。魔力棒哦。哎，阿七妈看 demo 啊，快点。看 demo。没有看 demo， 他们叫 demo 啊啊。OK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来，这个是礼物 chocolate。还要这个是男主角，strawberry OK。现在我们 chocolate 跟 strawberry 要 demo 真正的 chocolate 跟 strawberry 在做些什么？你看，你们，巧巧，我要生日礼物，就这样，接下来的镜头属于限制级，到此为止。你来了，你甩了，你甩了，我相机有没有？我先借镜头借我。哈哈哈哈哈！阿青哥，你来弄那个嘢啊？我讲咩？这个呢就是 Mi Goreng， 好正的，你看到它成碟虫好咸虫。这个是阿Chim介绍的特产 Cameron 特产。你要见到了，它旁边都咸死了，不是我们这个 Probably 就是它。